你来呀，萨满的草你能看得懂啊？我抓了一晚上啊！是要横扫我脸吗？哦，吓我一跳！你敢惹我反感？这估计是找法强。毕哥，毕哥，毕哥 ，OK， 毕哥，你来呀，德鲁。萨满的草你能看得懂啊？拜拜、我只是换了一个形式抓德鲁伊而已。啊，这游戏有鬼吗？糊了，对吧？糊成傻子了。浮尘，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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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哦，三费打到十四血了，这合理吗？他要变脸吗？我好慌啊！他要找一张横扫。那你好棒棒啊！我想想啊，哎呦，这两个四有点烦哦。Thank you， 瞬间就不烦了。Thank you， 哎呀，我一定要把这个送了，一样的，好像就没有很烦了。你出这么多突袭真的好吗？我应该送这个，这个是个三费，一样是三费，这个伤害场固低，好像也没有很烦。谢谢北哲涵的66颗小星星。哎呀！炉石怎么玩？一二三四。不行。我想想看，我下一抽什么最厉害？三个、四个，来个奇利亚斯说不定。要解，不解把这个二杠四就卖了。对面挖了两个币，挖完了。下回合这个只要活着，这个配合一个船长 ，OK。这套可以抄吗？这套属于排序好的时候真的厉害到天上去，对面只拿了三张牌，真的很吃排序。但这是废话，炉石都吃排序。
我不能接受。来个礼盒。你太喜欢我说废话了，我说的话都不要太有道理，从来不说废话。我需要来个礼盒。我只能把它卖了，因为我要变图腾，法强我也不要。我怕是个加三加三，这里是九血，这个撞不掉，所以我没打。四费，如果能解掉我会解的，因为这个奥秘打脸了，不是爆炸，不是爆炸，不是冰冻。哎呦，都两个八杠八突袭，一般啊。防晒霜，这是什么鬼职业啊？好像应该没有那个猎人那个三杠二突袭剧毒，不然他应该秒拿。他是有两张吗？还是他又换上来了？他是挖了两，他挖了两张。这个萨满没有必要带地标，那你是不知道地标配合两个突袭，配合两个冲锋，来一个礼盒打嗜血那个时候的伤害。恐怖，
来个礼盒。哎呦，我多撞了一个，我的。我要赢了，我跟你们讲。我是控制赛呀，没毛病啊。谢谢 Mr. Ye 送的高级灯牌。哎呀！有些控制控手牌，有些控制控血量，我这个控制属于控场面。闭上嘴，只要对面没有嘲讽，没有回血，下游和两个突袭就赢了，不，两个冲锋就赢了。哎，不好意思，我一定要找一张一费节奏。我们打德鲁伊吧。他如果要突腾过我还有机会啊，那这个很弱。最 low 职业还是只有萨满，而且我现在不喜欢这张牌，这个牌很弱。就是兄弟们，你们想想看，这张牌是一张一费的牌，然后它是一个扩大，对吧？那基本上来说，你大概率会在一费的时候出它，没毛病吧？你觉得？然后你这个牌一旦一费打完，它在手里面卡到八费，就是我觉得这个牌它的那个扩大很不合理。这个牌就可以给你卡到八费，真是有点神奇情。到，哎，你来呀！开玩笑，你能看明白？拜拜，我这个牌就是丧分套牌，我就喜欢丧。CC 的高级灯牌，哎呀，真的夸张，漂亮，漂亮，不是，哥们儿，万一还没打死呢？哎呦，哎，你为了解我一个这个，你至于吗？他可能手里面有那个什么，有那个一二一回手吧，我猜。大。还有坑包，他有一二一回手，我觉得他没有为了解个零杠二用了三个这，我不知道，你没有吗？
个。到。凑合吗？确定吗？不太行啊。这个还可以啊，留个频率啊，我有试血啊。这个没毛病啊，留频率，第一我有试血，第二我能再变啊，打得死就试血，打不死就再变啊。又横扫。寡妇人老了，但动作不慢。他是什么鬼的改良版 OTK？倒被他全解了，你好棒棒啊！感觉我这里弱弱的，萨满有强的吗？开玩笑，这是萨满。Big啊！哇，这是什么鬼东西啊！哎，不好意思啊，这牌不太认识，得需要花多一点时间去认识这什么东西啊？不好意思啊，云主播，云主播。不要慌，这牌你们认识啊，我是不认识啊，不好意思啊，我读一读，读一读。What is this？ 不好意思啊，不认识，不认识。炉石是个很复杂的游戏，这卡太多了，我真的不认得，你知道吗？就，哎，你怎么有一万张横扫啊？呼呼。呼呼。哎，这鬼的卡组打得我真是揪心。主播太卷，主播不卷呀，只是我觉得得解啊。这扑也不是，不扑也不是，扑的话怕奇利亚斯，不扑我又没有，哎，这个可以。对面满湖的，有一说一。这里我倒觉得拼一下了，变了，打什么都不好。折磨地，他会不会看不起我折磨地啊？不会的。手术马上开始。
法强。感谢你的时间。吼吼！萨满强啊，版本答案啊。Thank you, thank you， 我不要。哦、oh, ，Thank you， 我要的。Thank you, thank you。别，我爆了，版本答案啊。